在台湾民谣中，有相当大的部分是以描述女性的心理状态为主的。在那个年代，已婚女子把丈夫看作是自己的天，因此夫妻之间一旦产生了问题，那么简直就像天塌下来一般严重了。民国20年前后，女男平等是字典里所找不到的玩意儿。婚姻呢，讨个老婆，一为过年，二为传宗接代，这2个原因中，又以后者为最优先的家庭大事。万一事与愿违，那么活该倒霉的绝对不会是那像天一样大的丈夫。于是结发夫妻可能因此而结了仇，鸳鸯成了怨偶，佳话成了流言，孤单寂寞的还是那可怜的媳妇儿。自己的婚姻已是清风苦雨了，怎奈别人家的红蛋不但刺眼，而且还直刺心扉。难道就因为身为女性而没有了任何申诉的机会了吗？由李立秋先生作词，邓雨贤先生作曲，发表于民国21年的《一颗红蛋》，道尽了满心怨怼的妇女锥心的伤痛。想要嫁花团行顺，无义明月无乌云，红彩淡薄阮青春。哎哟，伊个风淡动心魂，梦想相对，哪知东方空富贵，含泪无代无路水。哎哟，伊个风淡因自泪。春夜鸳鸯共青天，上将目屎难比肩。歌名有册对独斟，哎哟，伊个风淡绕乱心，爱情今生全无望，较惨水边对落暗，坚守我肝早外冬。哎哟，伊个风淡真可叹。如果把花朵比作女人，那么带雨的花朵就像含泪的女子，叫人看了心生怜惜。许多情歌也把雨水比喻成破坏幸福、阻挡前程的东西，而黄叶尽脱的枯枝，在遇上无情的大雨，雨后的凄凉景致，就好似失恋男子的命运。枯枝滴落的雨，也真像是男儿本不该轻弹的眼泪了。在台湾民谣中，描述感情受创的歌曲，大部分是以女性的观点为主，好像女人才是感情世界中的盲者傻瓜。因此，描述男子汉被爱人抛弃而丧失了大丈夫的风范，整日的以酒浇愁、以泪洗面的歌曲并不多见。而一有佳作出现，则特别的容易造成风靡与轰动。由纳卡诺先生作词，杨三郎先生作曲，
发表于民国36年的《苦恋歌》，不但红极一时，而且在许多的歌仔戏中演出失恋的情节的时候，一再的被引用。《苦恋歌》唱出了男性脆弱的一面，好像在昭告世间薄情女子，失恋也是男子最难以下咽的悲哀。现在就由于天为你演唱这首《苦恋歌》。在女性真厉害，偏偏予伊偏在，并在有暗的世界，偏偏行对一路来。看见有条嘅相随。阮孤单双揭开，亲像花期离花，何时才会成双对？